明知相思苦，偏要苦相思。一行文字寄情愁，半壶墨韵醉相思。夜色浓了，思念深了，风衣次次越过窗台。细雨里听不到你的消息，雨竟变成了雪。我的泪冰封不住记忆中的你。提笔笑总在眼前飞扬，乱墨却难描摹当初的模样。时光飞逝，往事如烟，为何忘不掉那一回眸时的温柔。将你的名字写了又写，要一瓢浓稠夜色，酿一壶相思醉人的酒。今夜谁与我对烛到天明，不打扰夜的温柔，只想在醉的时候能够说一声想念。月光落在水面，星湖泛起涟漪无数，掬一盆水韵，墨一纸深情，不惊动唐风宋雨。只想在雪的花瓣上为你写一首诗。天涯有多远，相思两茫茫，一壶相思醉了谁。君不见，季节又辗转，春去了秋来，花落了雪飘。回首谁的笑绚烂了一季流年，让相思润湿了眼眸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